讯陈志根特报道。马国女大生骨灰在一大早是由爸妈带回了马来西亚，已经离开台湾了。但是台南治安战火还没落幕，网友贴出归仁分局长的调职单就炮轰，这根本就是大风吹，还贴出这么烂的市长还要容忍吗？市长黄伟哲回应已经检讨，并且向中央报告惩处事宜，也开了校园安全汇报，会将特殊性票的个资提供给警局，校方互相连结，希望能够加强治安热点巡逻，避免憾事再发生。第三个我想免讲啊啦，大家你就讲到第三个，咱是无可能接受。台南市议员李伟智点名台南警局长詹有茂，拿出一张超大看板，提供3个关于逆报行为选项，要让警局长选一个打勾，签上大名。如果再吃案，严重的话，相关主管就要调职了啊。马国女大生掳杀案，尽管一早女大生骨灰已经离台，但治安战火持续烧。一篇这么烂的市长还要容忍他吗？大学生的网络留言炮火对准黄伟哲，还有人抛出一张归仁分局长的调职单，用彩色笔画来画去，怒批根本就像在玩大风吹。基本上我们跟中央联系的这个管道是蛮通畅的。那么我们也会开始处理这个惩戒的问题哈。黄伟哲曾表示会一肩扛起责任，还鞠躬道歉，但大风吹调职还是无法安抚民心。议员谢龙介更 Q 出行政院长苏贞昌应该道歉。当时的苏院长，你跨过了内政部长，跨过了警政署长，直接指挥台南、高雄的2位局长的更换，今天出了包就要扛。为了亡羊补牢，台南市府也开校园安全汇报，提出警局、卫生单位和学校将相互连结特殊性癖好个资，来预防类似案件，也准备点亮偏乡路灯，未来加强治安热点巡逻，希望不要再有类似遗憾发生。记者赖冠章 SNG 小组台南报。